青青化名，今天玩这么晚，别走了，就住这儿吧。说这话的是青青的继母。青青做梦都想不到，这看似关心的一句话，竟是继母蓄谋已久的谋杀准备。当晚，14岁的他被继母残忍杀害。7月3日，湖北省公安县下起大雨，对于当地很多人来说，下雨再正常不过，可对于青青的家人和同学来说，这是青青生命陨落百日的一场告别。青青惨死在爸爸和继母的家中，并不幸福的童年。青青的童年并不幸福，至少他的邻居们都这样评价。这孩子两岁没有了妈妈。青青奶奶家的邻居告诉金云新闻记者，青青平时住在奶奶家张庄铺一个菜市场尽头的老房子。不巧的是，这几天青青奶奶不在家，带着孙子和外孙回老家去了。这里大门紧闭，邻居们说他家生活环境很一般，没什么特别好的家具电器。青青妈妈两岁时辞世，他的爸爸常年外出打工，每年几乎只有年三十才回来，对孩子挺疼爱，但在一起的时间毕竟太短。邻居们反映，青青爸爸是个老实人，平时话很少，做建筑工人。倒是青青继母性格很猛，不知是不是因为长期缺乏父母关爱，青青性格非常内向。邻居们反映，青青从小到大不是一般的乖，平时几乎不和别人说话，见到邻居多半就是点头笑笑喊一声，然后就回家。青青奶奶与大家聊天时说，青青在家除了学习也会愣神，不知在想什么。青青在家如此，在学校也是这样。7月3日，陆陆续续有人拿着小红本从公安县张庄铺初级中学办公楼走出来，脸上洋溢着笑容。他们说这是毕业生才能领到的毕业证，如果青青还在世，明年的这个时候，相信他也会如愿拿到毕业证。带着笑容向爸爸奶奶展示证书。青青生前读八年级，在五班，他之前同班同学反映，读七年级的时候，青青成绩并不好，坐在教室第一排门一侧，平时除了一两个要好的同学之外，几乎不和别人打交道。因为成绩平平，他读八年级后并没有留在一班，而是被分到五班。同学们反映，张庄铺初级中学每年都会排名，成绩较好的会被分在一班、二班，成绩一般的在另外几个班。大家成绩浮动时会不断调整班级。青青生前的教室和座位，他的同学反映，青青读八年级被分到五班，进入五班后越来越刻苦学习，成绩越来越好。同学们回忆，近300名学生的年级中，他处于中游。他生前期末考试成绩已上升到年级前100名，他还是班干部，是班里同学生活和学习的榜样。在一次班会上，老师让学生以为什么读书为题，在桌上贴自己的座右铭。他写下的座右铭是，上游是勇士披风破浪的终点，下游是懦夫一帆风顺的归宿，并不完整的家庭中偷着长大。